在母亲葬礼上，小女孩哭得非常伤心。突然，她看到一旁还在襁褓中的妹妹，她跑过去，猛地踢了小妹妹一脚。父亲看到后立即跑过去阻止，急忙抱起地上的小妹妹，责怪老二为什么要这样对待刚出生的妹妹。泪眼婆娑的老二痛苦地说：“妈妈，是为了生这个小妹妹才去世的。”说完，他又想对妹妹动手。原来刚才女孩的母亲因为是50岁的高龄产妇，所以母亲承受了巨大的痛苦，艰难地顺产了第3胎。但全家人都很忧愁，没有任何开心的情绪，因为他们一直希望得到一个男孩，但这次又生了一个女孩。母亲觉得对不起丈夫，无法承受这个打击，因此一气之下撒手人寰，留下丈夫和3个女儿。所以老二把母亲的死因全部归咎于刚出生的小妹妹，这就是老二在葬礼上狠心踢打小妹妹的原因。时间飞逝，几年时间转瞬即逝，3姐妹也在逐渐长大。大姐承担起了母亲的责任，照顾着2个妹妹。父亲依靠着擅长的炸鸡技术，每天起早贪黑的工作赚钱养家。小妹妹从小就特别喜欢父亲炸出的那种美味鸡肉，因此她的最大梦想是长大后开一家自己的炸鸡店。不过好景不长，因为父亲的小炸鸡店竟然比一些上市公司的炸鸡店还要火爆。上市公司的老板千云泽亲自来找李振森，想要买下他的店，但被李振森断然拒绝。千云泽就使用卑鄙的手段切断了李振森的原料供应。李振森坚决不屈服于资本家，自己开了一个养鸡场，继续经营炸鸡店。其实李振森和千云泽的父亲曾是非常好的朋友。当初李振森研制了独特的炸鸡酱料，却被千云泽的父亲偷走并据为己有。依靠这个炸鸡酱料，他从一个出租车司机成为了商界的大亨。千云泽的父亲去世后，千云泽继承了所有的家产，但很快情况发生了变化。由于二女儿纯秀的原因，李振森最终不得不放下自尊。纯秀继承了母亲的钢琴天赋，她一直想出国深造，但因家境困难，只能在酒吧工作赚取学费。纯秀因为美丽动人，很快就被一些不安分的男人盯上并骚扰，幸好保安及时赶到，阻止了悲剧。这一幕被远处的父亲看到，使他心痛不已。李振森回家后深感自责，觉得是自己无能让女儿受苦。最后李振森去找千云泽，把自己辛苦经营的炸鸡店以100万卖掉。这时千云泽已经和纯秀见过几次，经过简单了解，开始对纯真善良的纯秀产生吸引，对她产生了爱慕之情。第2天，李振森让女儿回家，准备送她出国实现梦想，但纯秀认为爸爸在开玩笑，认为他根本没有钱供她出国。父亲在离开时没有争辩，只是让女儿查看一下银行账户。想继承炸鸡店的纯秀得知父亲将店卖给了对手后，跑到外面坐在地上大声哭泣。纯秀不愿看到父亲辛苦一生的事业毁于一旦，偷偷来到千云泽家，无法从正门进入，就翻墙进去，偷偷摸摸，最终到达千云泽的房间，找到了炸鸡店的转让合同。正当他准备离开时，被千云泽的妹妹发现。为了躲避追捕，他将家中的东西摔得到处都是，最终误打误撞进入了密室，在那里发现了千云泽炸鸡使用海克斯科技的秘密。千云泽立刻命令手下一定要捉住纯秀。纯秀在千云泽的秘书帮助下带伤成功逃脱，他不敢回家，跑到了养鸡场。父亲通过女儿留下的气味找到了他，看着女儿手中的店铺转卖合同，李振森了解到女儿的苦心，没有责怪她。就在这时，千云泽的手下也找到了这里，直接将大门锁上，并在房间周围倒满了汽油，随后点燃了火，将李振森父女困在里面。千云泽也赶到了现场，本想心软，吩咐手下去救他们父女，但突然想到了双方父辈之间的恩怨，想到如果他们死去，自己在炸鸡中家族的秘密也就不会曝光。李振森一旦死去，自己和纯真之间的关系就无人能够阻挡。就这样，他改变了主意，伸手阻止了正要去救人的手下。最终千云泽决定转身离开。李振森目送千云泽离开，明白对方决定见死不救。当房屋即将坍塌时，李振森爆发出体内的潜力，将纯情抛出安全，他自己则来不及逃出，最终在火海中丧生。李振森的葬礼上，全家都悲痛欲绝。在葬礼上，二女儿纯秀和妹妹大打出手，猛烈地给了妹妹一个耳光，狠狠地抽在纯情的脸上，责怪她自从出生后家中不再平静。先是母亲因生她而早逝，如今父亲也因她而死。纯情自责不已，任凭姐姐责骂打击，只能伤心地哭泣。不久后，千云泽带着假悲伤来参加葬礼，还忙前忙后招待来宾。客人们离开后，千云泽开始向纯真一家解释火灾，称是由电线短路引起的，自己到场时火势已无法控制，并装出悲伤的样子向他们道歉，说自己无力救出李振森，解释李振森卖店铺是因为急需用钱，是李振森主动找上门的。纯情因此擅自闯入他家，偷走合同并躲到机场，自己找到他时未能救出李振森，所以一切都是他的错，希望他们能够原谅。千云泽的行为不仅赢得了纯真一家的好感，还摆脱了责任。之后在纯真最需要人陪伴的时候，千云泽开始积极追求她。
纯秀在自己的账户上发现父亲生前为他留下的出国学费，他这时才明白父亲当初对他的一片苦心。他不但没有理解父亲，反而还责怪和看不起他，心里就像被万箭穿心般的痛，眼泪控制不住的流了下来。那天，纯情偶然从千云泽手下那里听到，父亲的火灾并非电线短路所致，正要揭露真相时，却被人打断。于是，纯情独自一人去找申理事询问真相，不料申理事竟有杀意，试图将纯情活活冻死在冰窟中。幸亏她的男友及时赶到，打倒了申理事，并将纯情救出。回到家后，纯情得知姐姐决定嫁给千云泽，她极力反对。她已开始怀疑父亲的死可能与千云泽有关，于是将申理事的事告诉了姐姐。但纯真并不知道，此时千云泽正与申理事商量对策。当纯真前来询问真相时，千云泽装作好人，申理事则扮演坏人，用谎言平息了纯真的疑虑。善良的纯真在谎言中仍决定嫁给了这个披着羊皮的狼。婚礼当天，婆婆的一句话让纯真对自己的幸福感到不安。果不其然，婆婆的话并非空穴来风。纯真和千云泽蜜月旅行回来后，还未休息，一进门就遭遇婆婆的尖酸刻薄，直言告诉她不要以为嫁入豪门就能登上人生巅峰，提醒她永远都是身份低微的女人。婆婆将家里的佣人全部赶走，让身为大嫂的纯真伺候小姑子吃饭，并把所有清洁工具扔到她面前，命令她将家里打扫得一尘不染。婆婆看着纯真惊讶的表情，告诉她不要以为一个小炸鸡店老板的女儿嫁成集团媳就能享福，她不仅要辅助丈夫，还要做家务，还要洗衣做饭，保持家务整洁，直到累得粉身碎骨。这是她在这门不当户不对的婚姻中必须付出的代价。纯真不敢反驳，只能捡起地上的工具开始忙碌。当晚千云泽下班回家，对妻子毫无关心，只是简单的问候了纯真一声，然后注视着眼前的娇妻，忍不住心中的冲动，抱起她走向卧室，一心想要增进夫妻感情。深夜，当所有人都睡熟了，纯真默默地穿好衣服，拿起工具，不辞辛劳地开始打扫。一大早，千云泽通过窗户看到妻子在寒风中在院子里做着佣人的工作，心中非常愤怒，直接找到母亲，斥责她要适可而止，对母亲说，我知道你不喜欢他，所以昨天我故意让他先回家，让你发现，你难道觉得折磨他一天还不够吗？现在你又让他打扫整个院子。千云泽严厉警告母亲不要再做伤害这个脆弱如玻璃的女人的幼稚事，否则激怒我，后果将非常严重。婆婆被儿子这样警告，感到非常气愤。儿子的警告没能制止母亲，母亲反而更加严厉，让纯情和纯真一起清扫院子。在婆婆眼里，纯真一家都是佣人。为了教训她们姐妹，小姑子故意说自己价值上亿的耳环突然消失了，直接怀疑纯情昨天打扫房间时偷走了耳环。婆婆抓住机会大做文章，三人冲进纯情的房间搜查。让纯情没想到的是，耳环真的在她的背包里被找到。人赃俱获，婆婆立刻打了纯情一个耳光，狠狠地打在纯情的脸上。纯真见状急忙保护妹妹，婆婆没有错过这次教训的机会，更加猛烈地殴打他们，几乎要把他们打死的样子。事后两姐妹抱在一起痛哭，姐姐非常自责没能好好保护妹妹。晚上千云泽回家，纯真为了妹妹第一次向她诉说被冤枉打的事，但千云泽并没有表现出什么，气得纯真离开了。第二天，纯真照常做着佣人的工作，来到院子拿酱料。看门狗看到陌生人后疯狂吠叫，就在这时，恶犬挣脱了束缚，直扑纯真。在屋里的千云泽突然听到一声惨叫，急忙跑出去查看发生了什么，发现纯真被狗咬伤了。他的脸色立刻变了，再也控制不住内心的愤怒，愤怒地从车后备箱拿出猎枪，直接走到自己养了多年的爱犬前，举枪连开3枪。千云泽的疯狂行为把家里的人都吓坏了，纯真露出难以置信的表情，感觉老公变得很陌生。纯真被及时送医抢救，幸好及时注射了疫苗，没有大碍，这让千云泽终于安心下来。但他看到一旁也在担心的保镖时，突然想起了什么，马上叫保镖过来，二话不说，抬手就是2巴掌打在保镖脸上，怒斥保镖竟敢对自己的女人不敬。保镖这才想起自己当时没多想，为了查伤就掀起了纯真的裙摆。保镖意识到自己的失误，急忙道歉，解释说当时太慌张了。在千云泽看来，保镖只是个下人，连慌张的权利都没有，直接警告他若再越线就让他下地狱。千云泽离开后，保镖心中满是不甘，但也只能暂时忍耐。在车上，千云泽打电话严厉责问母亲，为什么不把他的话放在心上？明知家里的狗对陌生人会攻击，为什么还让纯真去院子里工作？母亲气愤地反问儿子是否疯了，竟然因为一个外人这样对他说话。千云泽愤怒地说自己真的疯了，再次警告母亲要适可而止，扬言自己既然敢把养了几十年的爱犬说杀就杀，如果母亲不收敛，现在死的是狗，谁也不知道以后会发生什么。说完这些，他没等母亲反驳就挂断了电话。母亲被气得捶胸顿足，却一句话也说不出来，把自己这笔委屈账全部都算在了儿媳的身上。
晚上纯真出院时因急忙来没有穿鞋，保镖体贴地为他买了新拖鞋。离开时仍记得千云泽的警告，与纯真保持距离。纯真腿上的伤口隐痛，他无法独自行走，只好依靠光木求助。这时光木才随意伸出手臂，让他扶住。纯真一回到家，就被脸色严厉的婆婆叫到一边。婆婆并未关心她的伤势，直接严厉责骂：“你结婚时未带任何嫁妆已经够了，现在刚进门就带来不幸，把你这样的女人娶回家，真是倒霉和不吉利。”纯真的眼泪已经在眼眶里打转，正想为自己辩解，却被婆婆打断，让她闭嘴。婆婆随后说的话更加难听，说纯真这样的穷女人，都是一些不知羞耻的人，一心只想伪装自己，嫁入豪门就是为了分夺财产。她应该清楚自己的角色，千云泽需要你时，你就陪他一会，然后回到你原来的地方，洗衣做饭打扫。纯真为了婚姻只能忍受，拖着受伤的身体继续干活。此时她又看到丈夫那极其暴躁的一面，感觉这个爱自己的男人越来越陌生。小姨子愤怒地抓住姐夫的衣领，声称要为父亲报仇。原来刚才在责怪千云泽，他为他做了很多，却没有得到任何好处。杀害李振森的主要是你，我却承担了所有责任。这些对话被躲在一旁的纯情听到了，他全部听清楚了。此刻他才明白，父亲之死真的是姐夫所为。他慌张地发出声响。千云泽听到远处的动静，急忙示意停止说话。当千云泽打开暗门，看到纯情那充满仇恨的眼神，瞬间意识到纯情听到了真相，意识到杀害他父亲的是自己。千云泽立刻知道不能让纯情离开，立刻抓住了他的手。正当此时，纯真拿着茶水进来了，千云泽只能用凶狠的眼神对他进行无声的警告，告诉他不要胡来，然后才放开手，并关上了暗门。随后驱赶纯真离开，并处理于事。他急忙去找纯情，但此时纯情已经消失无踪。他心急如焚，在家四处寻找，但仍然没有找到纯情。于是他返回书房，命令手下开始围捕纯情。就在这时，纯情突然出现在他面前。千云则试图解释自己没有杀害他父亲，但纯情显然不再相信这样的谎言，愤怒地抓住千云泽的衣领，声称要杀了他为父亲报仇。但此时的千云泽并没有慌张，而是直接告诉他，如果你把今晚的事都说出去，让你姐姐知道，那么你就亲手毁了你姐姐一生的幸福，让她永远生活在痛苦中。纯情伤心地回到自己房间，痛苦地大声哭泣。她不知道该如何是好，在极度痛苦之下，为了姐姐，她不得不选择离开千云泽的家。但千云泽并没有打算放过她。纯情刚离开不久，他就派人去抓她，想要把她永远关进精神病院。他的手下闯进纯情的家里进行抓捕，幸好纯情及时发现并逃离。在男友的帮助下，她成功抵达车站，坐上了开往远方的最快火车。第二天，纯真从姑姑处得知，有凶神恶煞的人闯入家中寻找纯情。纯真担心妹妹的安全，焦急地找到丈夫寻求帮助。千云泽则装作一无所知，安慰她不用担心。随后指示手下不惜一切代价将纯情找出来并关押起来。与此同时，纯情的男友很快成为他们的追踪目标。敏浩为了躲避追捕，骑着摩托车在繁忙的街道上急速行驶。敏浩自信满满，认为没人能追上他，自称是速度无敌的小旋风。然而下一秒，一辆大卡车突然从旁边飞驰而过，敏浩因此当场死亡。时间飞逝，转眼已是3年后，纯情在一家炸鸡店打工，同时为自己的梦想努力。纯真始终没有放弃寻找妹妹，她每天流泪向已逝的父母道歉，自责未能好好照顾妹妹。尽管如此，纯真仍旧无怨无悔，辛苦照顾千云泽一家人。检查后发现自己已怀孕6周，令她非常高兴。她感到非常高兴，但她不知道这正是噩梦的开始。丈夫送给妻子一条价值连城的钻石项链，这是她自从认识丈夫以来第一次感受到他的浪漫，非常感动。丈夫在她耳边轻声说：“你真的很美。”然后急切地抱起妻子，试图增进夫妻间的感情。妻子急忙制止丈夫的行为，告诉他自己已经怀孕6周。丈夫听后激动地紧紧抱住妻子，衷心感谢她带来的惊喜。纯真嫁入婆家后成了3年的佣人。千云泽虽然一直在旁观，只是在母亲面前抱怨，但这一天，千云泽为了纯真终于采取了行动。纯真刚从医院回来，婆婆让她去洗衣服和做饭，千云泽却直接让纯真上楼休息，并告诉她以后不必再做这些事。善良的纯真不希望丈夫和婆婆发生冲突，马上表示自己会继续做这些工作。小姑子看到紧张的气氛，赶紧拉着嫂子离开这个场合。千云泽直言不讳地告诉母亲，这些年在教训纯真时，我虽心痛，但并未出面制止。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她毕竟也是你的儿媳。但现在情况不同了，纯真已经怀了我的孩子，那个孩子将是炸鸡集团的未来继承人，我将开始好好疼爱他，为他做以前未曾做过的事。所以请妈妈不要再那么严厉对待你的儿媳。听到这，母亲一怒之下要去教训儿子，女儿奋力制止了母亲。楼上的纯真着急，不知如何是好。千云泽再次对母亲说，你无情的折磨纯真3年已经够了，现在
我要给她炸鸡集团女主人的身份，让她在这个家生活。所以妈妈，你应该给予她应有的待遇。母亲听说女主人的身份被儿媳拿走，气愤地怒吼道：“自己才是真正的女主人！”她最担心的事情终于还是发生了。千云泽也警告妹妹，如果再敢欺负纯真，就断绝亲属关系。胖妹吓得急忙保证以后会安分守己。纯真回到房间责问千云泽，认为他让家里的情况变得更糟，她担心婆婆会像以前一样，更加严厉地折磨自己。千云泽坚定地告诉她，他会让一切变得合理，只要放宽心，好好生活就行。提醒她要小心照顾身体，保持心情愉快，迎接他们即将出生的孩子。这是纯真第一次感受到千云泽对自己满满的爱意。纯真以为孩子的到来将是开启幸福生活的钥匙，但她不知道，她的一举一动都在千云泽的监视下。千云泽因为担心疫情，向纯真透露了杀害他父亲的真相，结果破坏了他与纯真的感情，这也伤害了他们未出生的孩子。面对这一切，他下定决心，如果有人威胁到他的家庭，他不会原谅任何人，即使是自己的小姨子纯情也不例外。他命令手下不惜一切代价找到纯情，并将她看管起来。然而千云泽没想到的是他自己一时大意，暴露了自己的丑行。因为纯真在整理房间时，电话突然响起，放在一旁的千云泽的手机同时响起。当他查看2部手机时，发现都是姑姑打来的。他心神不安地接通了2部手机，果然听到了姑姑的声音。他非常震惊，同时也难以置信。他一直是个守规矩的人，忍辱负重，为家庭付出的女人，到底是什么让老公做出这种让人恶心的事？这件事让纯真意识到丈夫肯定有秘密，正在向自己隐瞒。于是她悄悄地来到书房，想要找出丈夫到底有什么企图。可惜因为手段有限，没有找到任何有用的信息。然而纯真却意外的找到了揭开这个秘密的线索。纯真和千云泽一起陪厅长夫妇吃饭，在洗手间通过和厅长夫人的闲聊，知道了千云泽曾委托厅长寻找纯情，而且最近在一个乡下的炸鸡店找到了纯情，这让纯真极度震惊。她痛苦道：“没办法行走，瘫坐在地上。”她无法相信自己的丈夫到底有多少事情瞒着自己，为什么要欺骗自己妹妹的真实情况？于是她决定不能再坐以待毙，必须主动采取行动才能找到答案。趁千云泽不在家时，她悄悄一个人去找厅长的夫人，前往那家被说成找到纯情的炸鸡店。经过和老板了解，确认纯情确实在这里工作过，但纯情不久前用攒下的钱离开这里去别的地方创业了。目前老板也不知道纯情具体在哪里。纯真来到妹妹曾居住3年的铁皮房，看着周围的一切，眼泪止不住的流，大声哭泣，自责没能好好照顾妹妹，让她承受了这么多苦难。回到家后，纯真的表情异常冷淡。千云则立刻感觉到妻子和以前有些不一样，急忙上前抓住她，追问刚才去了哪里。听到这样的追问，纯真心中的怒火瞬间爆发，愤怒地说：“你现在的做法太过分了，你是不是非得了解我所有的隐私才能放心？”千云则看到妻子发怒，猜到她心里一定有事，于是让她把心里话说出来。但这时的纯真恢复了冷静，她知道现在还不能和千云则闹翻，所以随便找了个借口来解释，刚刚去见了自己的二妹。这使得千云则停止了追问，但生性多疑的她随即给纯秀打了电话来询问。果不其然，发现纯真仍然在欺骗她。千云则心烦意乱，正在思考为什么纯真要欺骗她，同时纯真也在思考为何老公要偷听她的电话并隐瞒关于妹妹的事。这时电话突然响了，千云则急忙拿起手机开始窃听。纯真猜到对方肯定是她的丈夫，正在窃听她的通话，她决定不再忍耐，接起电话，同时悄悄走到千云则背后。这是千云则第一次在纯真面前露出惊慌失措的表情。纯真质问他为何要窃听她的电话，为何知道她妹妹纯情的下落，却从未告诉过她。千云则经过短暂的惊慌，立刻开始为自己辩解，解释自己窃听电话的原因是为了掌握纯情的行踪。纯情一直怀疑我是他父亲的仇人，我担心他误解，告诉你不实之词，影响我们夫妻间的感情，所以我想先找到他，耐心向他解释，等解释清楚后再告诉你。这样做是为了避免伤害你们姐妹俩。纯真不知道哪些话是真，哪些是假，她流下了痛心的眼泪，只求千云则不要再让她产生任何怀疑。随后她默默地捂着有些疼痛的肚子转身离开。第二天，纯真在医院做产检时，一位陌生男人出现了，他递给她一封信。她查看信件内容后才知道，是她父亲生前的挚友所写。信中告诉她关于她父亲死亡的真相，劝她无论如何都要去监狱见他一面。纯真不敢耽搁，带着疲惫的身体立即前往监狱。大叔一见到纯真便泪流满面，悲叹道：“我的可怜孩子，你怎么嫁给了这样一个可怕的人？”纯真闭眼，满是疑惑。大叔再次提到她的丈夫，就是他杀害了你的父亲。在纯真难以置信的情绪中，大叔详细的描述了那晚他所见到的一切。那晚他原本是去见你的父亲的，没想到到达机场时正好看到一群黑衣人，他们正准备放火烧毁整个机场，你的爸爸和妹妹都被困在里面。
我正想办法救他们父女俩的时候，千云泽也恰好赶到了现场。我还以为他会出手帮忙，但他却站在那里，不知为何他一动也不动，甚至还阻止其他人前去救援。最后千云泽冷酷地转身离开了，留下你的父亲和妹妹在熊熊火海中，而你的妹妹是被你父亲用尽最后的力量拼命扔出火场的，并非是千云泽救的。他还阻止你的妹妹，不让她回火场去救你的父亲，最后叮嘱纯真一定要迅速离开，远离这个魔鬼般的千云泽。听到这些的纯真无法承受这样的打击，她直接崩溃晕了过去。纯真不知道自己是如何离开监狱的，回想起千云泽在父亲葬礼上那时装出的悲痛表情，以及过去那些说来博取他信任的话，此刻他终于明白，原来一切都是千云泽为了得到他而伪装出来的。他非常想立即逃离，远离这个魔鬼千云泽，但考虑到这样可能会牵连到他父亲的好友，所以他只能选择暂时忍耐，带着满腔怒火回到家里。当纯真再次面对婆婆时，她不再顺从，而是直接反抗。全家都明显感觉到纯真从医院回来后仿佛变成了另一个人。这时千云泽也感觉到了妻子的不同。回到房间的纯真再次想起过去，妹妹曾在他与千云泽结婚前劝过他，当时他被蒙蔽了双眼，没有听从妹妹的建议。此刻他感到深深的后悔，但一切都已无法挽回。这时千云泽从背后抱住了纯真，试图以亲昵的方式化解目前的矛盾，但这种接触让纯真感觉到仿佛有无数虫子在他身上爬行，难以忍受，胃里翻江倒海，差点吐了出来，实在无法忍受，挣脱开来。他起身一个巴掌狠狠抽了过去。千云泽摸着微微有些疼的脸，感到有些难以置信。他一把抓住纯真，愤怒地责问他竟敢打自己，还说你是我的女人，怎么可以拒绝我。在千云泽的怒吼中，纯真这才反应过来，意识到自己刚才打了他。他知道现在还不是和千云泽彻底决裂的时候，于是向他解释说因为怀孕比较敏感，才会有那样过激的反应，这才让千云泽松开了手。郁闷极了，他离开了房间。纯真哭泣着倒在床上，想到大叔之前叮嘱他一定要秘密逃离。第二天他匆忙收拾了一些东西，想趁千云泽还没发现时逃走，但他发现自己已被千云泽派来的人跟踪。纯真意识到在丈夫的监视下想要逃离是不可能的，于是她决定换一种方式。晚上她压抑着对丈夫的仇恨，不再冷漠，恢复到之前那个温柔懂事的妻子模样。千云泽无法抵挡妻子这种柔情的撒娇，很快就放下了对她的防备。第二天像往常一样，一大早就为全家准备了早餐，脸上挂着笑容，看不出有任何不满。纯真的目的是让千云泽放下所有警惕。果然千云泽担心被纯真发现有人跟踪，可能再次引发矛盾，于是撤掉了所有监视纯真的人，晚上还一起外出参加厅长的饭局。就在这时，纯真发现了机会，借口要去洗手间，出来后没有停留，直接坐上出租车，终于成功逃离了。当千云泽等了很久都没见纯真回来，立刻有了不好的预感，出来寻找，却被服务员告知纯真根本没去洗手间，早就离开了。他急忙跑到外面，但已找不到纯真的踪影。极度气愤的他立即通知手下，不惜一切代价今晚必须找到纯真，并扬言如果找不到妻子，那他就要和所有手下一起去死。千云泽来到饭店检查监控录像，看到他的妻子急匆匆的没有丝毫留恋的离开，他离开时完全是逃命的样子，这让他心痛的如同滴血。他不明白自己这么多年的付出难道就这样一文不值吗？愤怒的跑回家，凡是与纯真有关的东西都变成了他发泄愤怒的工具。他如此大发雷霆，楼下的母女俩被吓得紧紧抱在一起。这时千云泽想起了之前纯真突然从冷漠变得热情，才明白这全是他为了逃跑而伪装的，这一切都是假象。千云泽捡起地上刚刚摔碎的照片和妻子的产检报告，他第一次放声大哭。纯真是他唯一深情的女人，也是最后一个。他不想失去纯真，更不想失去那还未出生的孩子。他想不通自己为什么要逃跑。这时手下跑来告诉他原因，手下说纯真前不久去监狱探望了他父亲生前的好兄弟。千云泽突然意识到了问题所在，他怒气冲冲地来到监狱，质问那个男人到底对他的妻子说了些什么。那男人哈哈大笑说他已经把杀害纯真父亲的事告诉了他。与此同时的纯真失落地从一家诊所走出来，他本想剁掉仇人的孩子，但因为已经怀孕6个月，手术可能会危及大人的生命，他只能无奈地放弃这个念头。最后他住进了一家偏远山村的旅馆，在那里暂住。他流着痛苦的眼泪，不知该如何向已故的父亲道歉。连日来的奔波和情绪低落使他孕吐非常严重，租住的房子隔音效果很差，遭到其他租户的强烈投诉。无奈之下，纯真只好选择搬走。他失魂落魄地在大街上走，不知去向，周围没有任何亲人。想到肚中还怀着仇人的孩子，他觉得自己对不起去世的父亲，于是他毅然决然地爬上了护栏。这时一位经过的财阀夫人看到了正打算跳河的纯真，急忙让司机停车，立刻上前把纯真救了下来。接着财阀夫人把她送往医院，在医院她才从医生那里得知纯真怀孕了。
她难以想象是什么困境让一位准妈妈想要和未出生的孩子一起结束生命。当纯真醒来，面对财阀夫人的询问，她没有透露真相，只是无尽的心痛使她痛哭流涕。之后，盛叔只能把纯真送到了单亲妈妈救助站。纯真就这样在救助站安心生活了5个月。一天，她突然剧烈腹痛，终于到了生产的时刻，被紧急送往医院。在医生的催促下，纯真不情愿的历经多个小时，最终生下了一个男婴。但纯真的脸上并无喜悦，她无法原谅自己生下了仇人的孩子，因此她拒绝给孩子喂奶，甚至不愿意看他一眼。绝望之下，她跑到医院的楼顶，想要再次结束自己的生命。对她来说，活着就是一种痛苦。幸运的是，在关键时刻，当初救她的盛叔及时赶到，用力把纯真拉住，再次救了她。之后，盛叔担心纯真再有轻生念头，只好把她接到自己家中照顾。另一边，千云则在这5个月中，一直在痛苦的思念中，从未放弃寻找纯真。这天，他在不懈的努力下，终于在他捐助的福利院找到了纯真的线索。院长告诉千云则，有一个孕妇符合他描述的特征，现在就在单亲妈妈救助站。千云则无比激动，急忙让手下开车，把油门踩到底，急速前往。但当千云则到达后，经过调查，并没有找到纯真的任何线索。原来在此之前，盛叔已经请院长将纯真的资料销毁，因此虽然千云则找对了地方，却不知道自己被院长欺骗了。他已失去耐心，迫切地想见到妻子和孩子。他已经知道自己的孩子出生了，于是又一次命令手下赶紧确定妻子妹妹纯情的位置。他打算利用纯情迫使纯真现身。当晚，他们通过警察朋友的帮助，很快找到了纯情开的炸鸡店，但炸鸡店已人去楼空，纯情已经逃走了。千云则愤怒地猛打了手下一拳，他责怪他们办事不力。但千云则没想到的是，提前泄密的人竟是他最信任的秘书光木。原来光木的父亲也是被千云则害死的，他多年来忍辱负重，一直隐藏在千云则身边，一直在等待报仇的机会。光木对纯真他们这样有相似经历的人，一直在暗中提供帮助。光木在得知千云则是杀父仇人后，逃跑的事告诉了纯情，纯情赶紧离开，以免被千云则抓回，逼迫纯真现身。最终在光木的帮助下，分开多年的姐妹终于重逢。找到妹妹后，纯真心情大为好转，本打算告别盛叔，但由于孩子发烧，盛叔劝纯真多住1晚再走。就在这时，千云则因与盛叔的丈夫有生意往来，来盛叔家做客。纯真出来帮忙招待客人时，恰好看到了千云则的背影，吓得急忙转身躲开。千云则隐约认出了那个身影，想要上前确认，幸亏被盛叔的丈夫阻止了。盛叔在厨房看到躲在一旁浑身发抖的纯真，很快明白了发生了什么，他用身体挡住纯真，并将她送回房间。此时千云则再次看到那个身影，已经确认那就是纯真，尤其是从房间传来孩子的啼哭声，更加确定自己的孩子和妻子就在那间房里。但千云则并没有表现出急躁，而是悄无声息地离开了盛叔家。在车上，千云则终于露出久违的笑容，他对手下说，刚才听到了自己孩子的哭声，声音那么明亮，肯定是个男孩。接着他吩咐手下全天候24小时监视盛叔的家，寻找抢回妻儿的机会。与此同时，纯真向盛叔坦白了自己的悲惨经历。他告诉盛叔，自己想要自杀的原因是因为无法接受生下那个杀害自己父亲的凶手的孩子，所以他决定与腹中的孩子一起死去，以此向被丈夫杀害的父亲赎罪。盛叔对他的遭遇表示同情，并对他未来的生活感到非常担忧。第二天，纯真整理好行李准备离开盛叔家，但他不知道昨晚千云则已经认出了他，外面已经布满了千云则的人。千云则的手下见纯真抱着孩子出来，一群黑衣人在大白天冲上前，直接将纯真强行带走。之后他被带到一个偏僻的别墅，千云则匆忙赶到那里，终于见到了一直在寻找的妻儿。纯真看到像魔鬼一样的丈夫走向自己，吓得抱着孩子蜷缩起来发抖。纯真奋力挣脱束缚，怒斥千云则就是杀害自己父亲的凶手。千云则极力辩解自己没有杀害他父亲，纯真已对他彻底失去信任，根本不听他解释，抱着孩子跑向楼上，来到阳台边缘，再次警告千云则不要靠近，否则他会带着孩子一起跳下去。千云则不相信善良的妻子会做出如此极端的事，纯真告诉他与魔鬼共处3年，已无所不能。说完就要翻越栏杆，千云则迅速上前，首先抢过孩子，小心地放在一边，然后再次看到他准备翻越，冲上去抓住他的腰，用力将他拉回并摔在地上。千云则立即抱起一旁的儿子，托起还未起身的纯真，带他回屋内，将纯真锁在房间里，自己则带着孩子离开照顾。无论纯真如何呼喊，他都不理会，只是紧紧抱着孩子不放手。片刻后，千云则觉得妻子应该冷静下来了，于是打开房门让他出来，希望能和他好好坐下来聊聊。千云则先温柔地感谢纯真，感谢他平安无事地生下了孩子，然后向他解释自己没有杀害他的父亲，告诉他焚烧机场的并非他本人，而是他的手下擅自所为。当他赶到机场时，
一切已无法挽回，未能救出他的父亲。纯真气愤地站起来，指责他不要再撒谎。他认为千云泽完全有机会救他的父亲，但他却无动于衷，只是站着看着他的父亲被火烧死，描述他父亲当时是多么痛苦。千云泽不得不承认他当时犹豫了，他只想向他父亲证明自己并未纵火，但他父亲不相信他，那双充满不信任的眼神已经判定他是纵火者。当他意识到时，已经来不及救他的父亲了。纯真听后痛苦地打千云泽，怒斥他即使如此也应该先救人。他认为他的解释都是强词夺理，恨不得要将他活活打死。纯真无法承受这样的事实，气愤至极，晕倒过去。在接下来的日子里，千云泽尽心尽责地照顾他们母女，这是他人生中首次感受到的平凡幸福。他暴躁的内心开始慢慢变得温和，然而他不知道，一场针对他的报复已经开始。光木将这些年来收集的所有关于千云泽的罪行证据交给了警方，警方得到证据后已经开始全球范围内追捕他。千云泽得知此事后，立刻猜到和他最信任的秘书有关，于是约光木出来。光木上车后，千云泽也不废话，直接询问他为何背叛。光木意识到情况不妙，想逃跑，但已经太迟，被千云泽安排的保镖抓住，再次被强行塞回车里。事到如今，光木不再隐瞒，承认举报他的人正是自己。千云泽质问光木到底是谁背叛了他，问他是否因为自己的妻子而背叛，并告诉他自己早就察觉到了，察觉到你对我妻子的同情。我真正在意的不是你把我的罪行公开，而是你对我妻子的态度。光木对千云泽的话嗤之以鼻，冷笑后终于说出了真相。原来光木的父亲曾经挡住千云泽谋取利益的道路，因此死在了他的手里，和纯真的父亲一样，同样被活活烧死在机场。这些年他一直在等待复仇的机会，为了给父亲报仇，光木怒吼道：你很快就会受到应有的惩罚，我会在法庭上揭露你的所有谎言。千云泽得知光木是来报仇的，并非因为他的妻子，于是不再多说什么，命令手下带走光木，将光木带到废弃仓库，对他进行残酷的教训。光木被打得奄奄一息，黑衣人停手后便离开。他试图的想要拿起近在咫的手机进行求助，但因伤势过重无法动弹，最终昏迷过去。好在光木在举报千云泽的时候就已经申请了证人保护，警方及时通过定位找到了他，及时救回了他的生命。与此同时，千云泽的逮捕令也下达了，他却在陪伴妻子和儿子悠闲的享受时光，对通缉毫不在意。纯真看到电视上的新闻，内心感到复杂，他希望看到千云泽受到惩罚，但看到他与儿子的亲密无间。当他们回到家时，大批警察已经等候多时。千云泽下车后让警察稍等，他想先将妻子和儿子送回家。回家后，千云泽小心的吻了还在熟睡的儿子，然后拥抱了纯真。千云泽因教唆杀人和偷税漏税被起诉，光木及时出庭作证，证实了千云泽的罪行的确属实，所有证据都极不利于千云泽。但千云泽的母亲不愿就此放弃，他又聘请了更厉害的律师，尽管证据确凿，律师也不能保证一定能救出千云泽，但提出了一个可能减轻千云泽处罚的建议，那就是获得被害人家属的谅解。于是一向高傲的婆婆这次跪在儿媳面前求情，真诚地向纯真道歉，对这些年对她的欺负和嘲讽表示歉意，希望获得她的谅解，以救一次她的儿子。但杀父之仇是难以共存的，这对纯真来说是做不到的。这时忍无可忍的姑姑拿着一盆冷水冲进来，直接浇在了婆婆身上。夜深人静时，纯真仍难以入睡，看着熟睡的孩子，她深陷矛盾。直到天亮，她的内心终于做出了一个艰难的决定，她去监狱见了千云泽。这次见面让千云泽很难受，起身想要离开。纯真突然说或许他可以写一份谅解书，但这并不意味着他已经原谅了他，而是他愿意再次尝试去信任他，相信他并没有故意杀害他的父亲，这样他的内心会更平静，这样他和孩子就能过得更好。然而在最后的审判中，千云泽并未逃避责任，他承认虽未直接教唆他人纵火，却是导致李振森死亡的事实。最终在千云泽主动认罪后，被判处有期徒刑10年。之后纯真再次找到千云泽询问，为何他会做出那样的选择，为什么说是他杀害了他的父亲，并不是他只是犹豫了而错过了机会吗？所以他才写了谅解书。但正因为纯真在巨大压力下仍选择信任千云泽，他决定不再逃避责任，也不想再给纯真带来更多痛苦。这时千云泽最终告诉纯真真相，当时他确实有机会救出他的父亲。我犹豫的真正原因不是因为你父亲和你妹妹发现了我的秘密，而是因为你父亲一直不信任我，即使救了你父亲，误会解开了，他也不会同意让你嫁给我，你明白吗？我一直专心致志于事业，拒绝所有的私人感情，我以为自己不会爱上任何人，但无意间看到你的那一刻，我才知道什么是心动，甚至连孩子的名字我都想好了。我被你深深吸引，你的每个微笑就像冬日的暖阳，融化了我心中的冰。从那时起，我就发誓一定要娶你。千云泽再次向纯真道歉，他的自私给一个纯真善良的女人
带来了太多痛苦和伤害，所以以后不要那么轻易相信人。像我这样的人很多，不要轻易将自己的真心付出，那样你会受伤。这是我作为丈夫的最后嘱托。转眼5年就这么过去了，千云泽在监狱里时时刻刻都在思念妻子和儿子，因为表现良好，他被批准了1天的探亲假，这让他有机会和妻子儿子见面。看着5岁的儿子活泼可爱、健康的成长，不禁泪流满面。纯真看到这样也忍不住泪湿双眼。但美好时光总是短暂，千云泽得回监狱继续服刑，完成剩下的5年。临别时，千云泽告诉纯真，他在监狱里每天都看国语字典，因为字典里有你们3姐妹的名字：纯真、纯净、纯情，这些名字都代表纯洁、善良和美丽。他每天都在反思，也每天都在想你。我知道我们不能回到过去，所以我以后不会再出现在你面前。5年后的我会更加孤独，更加潦倒。这是我们最后一次见面，请好好抚养我们的孩子。说完这些，千云泽带着无尽的不舍离开，留给纯真一个孤独的背影。一个男人为了心爱的人，却深深伤害了她。爱一个人有错吗？纯真认为没有错。她望着千云泽离去的方向追了上去，在熙熙攘攘的街道上彼此对视，相遇不悔，爱恨难分，彼此对视，等待你的归来。